本的投入，只不过这些成本除了自己以外是没有人在意罢了。您对这个项目怎么看？有什么想法？评论区沟通。嗨，大家好，我是丽亚。陪诊行业忽然爆火，很多人对这个行业评价褒贬不一。有人说这不就是黑心的黄牛吗？这就应该取缔。但是也有人说这个职业挺好，很实用。造成这样两极分化评价的原因呢，我认为还是在于大家对陪诊行业的不了解。说它是黄牛的很明显没有跟陪诊师打过交道，也没有遇到过需要看病就医的难处。说职业挺好挺实用的，那肯定是家里有老人，而且大概率他跟陪诊师接触过。就我们目前这个现状呢，老年化是越来越严重，医院却越来越智能，就形成了两极对立。医院没有更多的人手给患者提供完整的导医服务，而患者到医院看病的时候呢，假设儿女不在身边，那大概率挂号他都做不到。更何况还得走那么复杂的流程，本身年纪又大，腿脚又不好，在医院楼上楼下那么大地方转几圈，还是生病的状态，别说老年人，就是年轻人他也扛不住啊。再加上现在的就诊流程之复杂，先挂号，再等待，再叫号，然后再开各种各样的检查单，2楼、3楼、4楼，然后是 A、B、C、D、E、F 区各种区，让人摸不着头脑。所以陪诊师是因市场需求出现的职业，而且是必须存在的职业。陪诊师的出现是市场的需要，是大家需要而出现的职业。首先，用户需求这个职业来提供服务。从大的方向来说，未来老年化严重，子女又需要顾着工作，上有老下有小，他没有办法面面俱到。而就医呢，又是不管什么年纪都经常需要遇到的问题。有陪诊师这个职业在呢，会给年轻人减少更多的负担，让我们全身心的进入工作状态。那有人就说呢，老年人怎么舍得出这个钱呢？这个事情其实就是子女去做的，付钱的都是子女，或者是我们80后的独生子女比较多。现状其实大家都知道，比较严峻，在这里我也不方便再展开讲。您对陪诊行业有什么想法呢？都可以在评论区沟通。嗨，大家好，我是丽亚。找不到工作的程序员，千万不要再去被程序员割韭菜。成功学大家都知道，但是程序员行业的成功学你没有注意过吧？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一不小心就入坑的程序员韭菜成功学。程序员这个行业可以说是非常内卷，而35岁程序员的话题一直是我们不敢面对的问题。短视频上呢就有很多做商业的账号，不知道大家注意过没有？他们卖的不是实物，而是课程，成功学课程。有些朋友可能会嗤之以鼻，说这都是一言假，但是放到程序员身上，他就不一定能分辨了。有个程序员朋友最近交了一笔韭菜费，非常的无奈又气愤。半年前他离职了，应该说他是被离职了。恰好今年呢又是36，找了半年的工作都找不到，一直在网上刷短视频，想看看有什么新的出路。这一刷就刷出问题了。他看到网上有个程序员天天在发自己的创业经历，而且每天都有好几个订单成交。看着对方发的聊天截图支付截图看着他是心浮气躁。别人也是35，我也是35，凭什么他行我不行呢？所以他就联系了这个程序员，本意他是想交个朋友，看看能不能沟通沟通。这一沟通就出事儿了。聊了几天之后呢，对方说咱们也是朋友了，你这找不到工作我也很同情你，要不然这样，我把我的创业经验交给你，你也可以去创业，也可以像我这样一年轻轻松松100万的进账。但是呢，我要花时间教你，就当我给你上课，我就教你1个月吧，只需要给我5000块钱就行了。学成之后一单就回本，一年就翻100倍。这个程序员一算真划算，花5000就可以买了100万收入的可能。那我再干10年就是1000万身家了，这辈子就逆天改命了。就这样，他直接就交了5000块钱，直接就把5000块钱打给对方了，就跟对方开始学习。头几天也跟他教了一些常规的知识，跟他说什么地方可以接单，然后怎么谈之类的。过了1个星期基本上就不怎么说话了。一问呢，就是在忙这个客户做软件，拖拖拉拉的1个月就过去了。其实他啥也没有学会，关键他自己根本就不会做营销，自己也没有口才，而且对方教的东西他很难理解和掌握。其实这个问题真的很难说是谁的问题，但是我觉得这个事情它和生男生女一样的。包生儿子无效退款，如果有10个学生，总有1个是学会的，但是呢，也总有学不会的。师傅领进门，修行在个人。哪怕你感觉是割了韭菜，但是你也无话可说。您对这个事情怎么看？都可以评论区留言。嗨，大家好，我是丽亚。客户预算3万块钱做一个验车服务平台，就是平台提供专业的人陪伴用户去买车，尤其是买二手车的时候，自己如果不懂，就很容易掉到坑里。这个时候，如果能有一个专业的人可以信任陪着你去买车，那省下来的可不止一点费用了。
陪用户验车和我们常用的陪伴客户看病的陪诊软件其实是一个逻辑。用户在平台内选择合适的服务去下单，比如你想买20万左右的车，可以选择半天陪购是298，全天陪购是598；100万左右的车，半天陪购是498，全天陪购是998。如果是一线城市相对价格就高一些，平均高出1/3的价格。当用户选择好需要的服务，再录入自己的需求和联系方式，就可以提交订单，在线支付。支付完毕之后呀，平台的验车师傅就可以接单了，并且可以跟用户联系，确认用户的详细需求。那这个平台怎么盈利呢？其实盈利方式比较多。首先是用户的交易提成，一般呢可以提20%到30%左右，全天陪购一单提成就是180，一线城市就更高啦，一单可以提到3到400元。当然你可能说只是陪着去买车，怎么可能花这么多钱？买车如果不熟悉被坑的钱不止几千块，动不动就是好几万。另外买一辆品质更好的车，远远不止这一点费用了。用户买车之后呢，如果需要代办过户的操作也是可以的，一单呢就是300块钱，价格比较合理，用户基本上都可以接受。用户除了在平台下单找验车师还可以在平台直接选择二手车。平台内有二手车信息展示，每一辆车都是经过平台线下验车，并提供验车报告，提供验车师傅，就是从平台可以一站式服务买到二手车，这样就全面覆盖了用户买二手车的渠道。这个规划是非常不错，尤其是像一些城市的泡水车、事故车等等都流入市场，普通人我们很难去分辨这些东西的真假。有了这个平台呢，就可以找专业的验车师，买二手车就简单多啦。您对这个项目怎么看？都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嗨，大家好，我是丽亚。客户预算10万开发一个医疗资讯的软件，而且只做小程序和后台，不做 APP， 它也没有其他要求，这个预算看起来还是比较香的吧？但是看了功能之后觉得呢，10万的预算其实也不算太高，主要是功能要求也挺多，一对一定制开发，其实这个价位只能算比较合理。总是有人说什么几千块钱做的软件和几万块钱定制开发的一样，这完全就是大忽悠。除非你把客户花10万定制开发的软件低价几千卖给其他客户，一点职业道德都没有。小程序前端的功能，它主要要求是这些，主要有医疗资讯，跟新闻头条之类差不多，支持10万条历史记录的搜索，并且支持收藏和点赞信息，可以评价，支持视频资讯，医生可以在线发布视频，视频可以点赞、收藏和搜索，还可以根据热度进行排序。医生有独立的个人信息展示页面，用户可以查看医生信息，还可以选择这个医生，根据展示的费用呢，支付费用之后再发信息给医生。等待回复就可以了，不是实时聊天的，就是以留言的形式来做这个。支付之后，用户有积分累计，积分呢，它可以兑换一些常用的商品，就是让用户有参与和互动。后台就是管理系统功能啦，用户管理系统广告管理系统、资讯管理系统、文章管理系统和积分管理系统。另外大头就是视频管理系统，视频咱们建议做第三方存储更省一些，普通的软件都是做的服务器里面存储，因为数据量不大，不会占用多少内存。但如果是视频上传的软件，存储的话用第三方更省一些。客户呢也采纳了这个建议，不过目前还在沟通阶段，主要还没有确定找哪一家合作，而且他还说要走招投标流程，一般招投标都是100万的标的，这10万块钱走个招投标，我觉得都不太想参加这个项目。您对这个项目怎么看？有什么好的建议都可以告诉我。嗨，大家好，我是丽亚。这年头做软件开发的甲方不单是大爷，他还是齐天大圣。这6个条件哪一个看了都能让软件开发公司上火。我一直觉得合作应该是双方平等，但是从这个需求上来看，不单是不平等，而且是低下。咱们就来分析分析，看看这个甲方他到底有什么样的要求，咱们软件开发公司能不能接受这个苛刻的条件？感兴趣点点关注，我们接着往下说。这个客户他要做一个同城的信息 APP， 要求是幽灵 APP 加上 Java、VOE 的语法，而且要小程序、公众号、H5 官网，还有 APP 安卓和苹果版。上架呢全部都要上应用商店。这些条件其实都能理解，只是需求比较多一点，预算也还可以，计划的是5到10万。但是呢，我们以老板们的思维猜想一下，我估计也就5万左右，出钱都是给小不给大。它有6条让很无语的条件。首先咱们说第1条，它只跟法人谈，这个要求也没有什么，单子大的情况下让老板谈也是可以理解。第2条，如果你开发公司有诚信和实力，先做页面效果图，等客户满意了，就是等他满意了再谈合同的事情。像这个要求大部分公司都不会同意，现在这个社会打酱油的太多了，如果每个客户他都这样要求，可能软件开发公司早就倒闭完了。第
第3个条件，他是拒绝接受一窍不通只想拿提成的业务员。这个条件就跟上次我那个视频讲的一样，很多公司的业务员他不懂技术，就只管成交拿到提成，后面公司怎么做他都不管了，后面交付呢他就容易出现分歧，就容易出现误差的。第4个条件，他说找人来拼单的、接单的这个不能接受。这个意思其实很好理解，就是没有技术员的公司，或者只做那种甩单的，其实跟业务员一个意思，就是找那种甩单的，然后找别人公司去拼单去做。第5个呢是不接受不诚信套路的公司，这个就不用说了。第6个他是不接受预付款。说是怕套路太多，骗局太多。其实处在软件开发公司的角度来讲，其实大家都担心有套路，但是像他这样苛刻的条件，我估计愿意接受的公司真不多。最终有可能他还是走入套路，因为正规公司都有自己的接单流程，如果一味说答应 OK 没问题的话，那必然是一个新的套路。您对这个项目怎么看？有任何想法都可以评论区留言。花3万块钱做一个陪诊软件，什么时候可以赚回来成本呢？现在陪诊服务费用是300到600一次，根据时间和要求不同，价格也不一样。如果做一个陪诊服务平台，收取陪诊服务费的提成是按20%来收，一单呢就是50到100元。陪诊市场需求非常的大，目前我国60岁以及以上人口为2.64亿，占总人口的18.7%。平台可以开设各个地区的陪诊业务，按每天提成收益最少1000块钱算。1个月30天就是3万的纯利润。做一个陪诊平台是不断的在接单的，24小时不停，而且365天不停，每天都有非常大的需求量，一年的收益就是几十万到100万的纯利润。目前陪诊的从业人员非常多，但是正规的陪诊平台非常少，做出名气的就更少了。陪诊和代驾是有本质的区别，代驾需要驾驶证，还有多年各类汽车的驾驶经验，要求非常的高。但是陪诊不需要任何的个人技能，只需要熟悉医院的流程就可以了，男女都可以去做这个工作。有客户要做一个陪诊的平台，就是用户可以在这个平台发布陪诊需求，比如需要在9月1日上午9点左右去正大一附院进行体检，年龄75岁，要求是男性陪同，时间是1天，费用是300元。当我把这个需求发布之后，在这个平台的其他陪诊人员就可以收到信息，根据内容需求进行匹配，接单之后再与用户进行联系沟通。有可能您会担心服务人员不太好，那咱们会在这个入驻平台之前就要进行审核。首先要成为陪诊人员，需要提供自己的身份证和照片，还有年龄等真实信息，平台进行审核之后才可以接单。这种平台可以做到全国，可以切换地区，并且还可以给该地区设置代理商，代理商来直接管理这个地区的服务人员，并且进行地区提成。盈利模式其实非常简单，比如一个服务订单300到600元，平台提成50到100元，代理商提成50到100元，接单服务人员获得200到400元。这个提成只是一个假设，具体的服务订单价格和提成费用要根据当地的情况来设定。您对这个行业怎么看呢？有什么问题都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们一起讨论。嗨，大家好，我是丽亚。程序员们不要去创业公司当技术合伙人，不要去吃那个大饼，程序员又被套路了。勤勤恳恳干了1年，年底一看1分钱没有分到，公司账面上就剩200块，他都不知道问题出现在哪里。上一次讨论合伙人的问题，有个程序员给我发信息说他被忽悠，跟人家干了1年1分钱没拿到，连工资都没有发。我说那是不是你软件做的有问题，或者是工作你没干好，对吧？那也有可能，并不一定都是老板的问题吧。接下来他跟我说他的遭遇让我非常同情，感兴趣的朋友点点关注，我们接着往下说。这个程序员毕业了2年了，从毕业开始呢，就在一个软件开发的外包公司工作，一直干的都挺好，一个月工资在8000左右，2线城市这个收入算比较正常。但是听多了人家说北京工资高，几万块钱1个月，他就心动了。遇到一个做软件的客户，这个客户呢是初期创业，做了一个软件，又担心这个外包公司不给他好好干，怕以后软件出问题找不到人。他就跟这个程序员说，你来我公司给你股份，年底分红，保底给你50万1年，比你现在工资高挺多了吧？80001个月，1年呢还不到10万，客户张口就是50万的保底。他想一想，这不就是我的伯乐吗？这个工资眼看再涨也没多少，不如我去干1年，抵好几年的工资。还不到月底客户软件刚上线，他直接就走了。客户着急需要人过去，离职呢又怕耽误1个月时间，他说怕这个位置被别人抢了。接下来收拾东西去了北京，到地方一看，客户自己还租的房子，也没有公司，也没有办公室，就注册了个执照。但是前景给他规划的特别美好，一通忽悠下来，程序员自己去租了个地下室，1个月好几千的房租还得自己交。幸好去的时候他还带着自己的笔记本电脑，要不然还得掏钱买个电脑。
就这样，他在自己的低价值给客户做维护，客户呢自己做着运营的工作。其实遇到这样的情况，如果是老程序员的话，可能就会在北京找个工作，一边工作一边给他做维护也是可以的嘛，这样两不耽误。但是他太老实了，太信任了，靠着自己的积蓄啊，干了快1年。马上快过年的时候，他找到老板问能不能兑现之前说的分红。老板两手一摊说：“你看我现在也是自己租房子，咱们软件变现了也有，但是都投进去了。”打开公司账户一看，就是200块钱。接着又开始一通他的伟大计划演讲。现在程序员就很恼火，钱拿不到，事儿自己呢又不想干了，但是自己的积蓄又支撑不了多久，放弃吧。对方说你要不干就算了，我现在反正没钱给你。像遇到这种情况，大家有什么办法都可以评论区出个主意，非常感谢，记得点赞关注哦。嗨，大家好，我是丽亚。不知道身份证号码，厨师就没法给我做饭了吗？最近扫码点餐引起了争议，有些用户吐槽说，扫码点餐的时候需要录入个人信息，比如头像姓名手机号这些太过隐私的东西，而且扫码之后关注了公众号之后，就会不断的收到各种各样的美食推送，非常讨厌。很多人不能理解为什么扫码点餐之后会出现这么多讨厌的东西。这个问题其实出在扫码点餐的提供方身上。本来咱们这个市场上是没有扫码点餐这个操作的，有一个公司呢就想这么一个办法，首先去餐饮店推销这个软件和收银台，这些都是配套的，谈的时候呢价格很便宜，并且对商户说一个服务员1个月得好几千工资，一个店呢得好几个服务员，就是几万的工资。那如果用了这个扫码点餐的软件，1个月你可以省好几万呢，把服务员都开掉，多划算呀！商家一算是这么个道理，那就接受了他的这个软件。那为什么这个软件公司要做这么个软件便宜给商户使用呢？这个事情就要说到我们严防死守也守不住的用户隐私上了。当用户扫码点餐的时候，这个软件要求用户提供位置手机号微信名字和头像信息，有一些还有性别和其他的填写项目，为的其实就是收集用户隐私。而这个用户的信息呢，并不在商户手上，它是在这个软件提供方的手上。用户的信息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资源，而且是非常昂贵的。但是呢，他通过这样的方式让商户给他钱，还源源不断的给他提供用户的信息，等于本来是应该他出钱买信息的，结果变成拿钱给他，还给他用户资料。对于这个软件提供方来说，这简直是一本万利啊！可怜的当然只有用户们，面对每天各种的骚扰信息、骚扰电话不厌其烦，还要接受这些公众号强制性的推送一些不需要的消息，增加了个人的开支。这就是我们现在这个社会。你以为你的选择是你的选择吗？不是的，你的选择只是别人想让你这样选择而已。除此之外，对商户就没有弊端了吗？不是的，商户最大的弊端在于流水的掌控。如果是用第三方平台，钱也在第三方平台身上。就比如现在的哗啦啦，提现不出来，别人不打款，你是一点办法都没有。不清楚你可以去搜索一下最近的哗啦啦第三方软件无法提现这个事情。我一直在视频强调一个观点，商户要做软件最好是独立的系统，就是说这个软件服务器和数据都要在自己的管理范围内，不要嫁接到第三方去。用户资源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不能轻易给第三方去利用，也不要轻易的泄露用户信息。您对这个观点怎么看呢？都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沟通。嗨，大家好，我是丽亚。这年头居然还有花大价钱做交友聊天软件 APP 的客户，我真的是服了。10大亏本软件项目里面就有一个交友聊天。现在的视频软件资讯软件还有我们的微信聊天软件，这些都是很成熟的交友软件，市场竞争非常大，而且对于公司的资质要求也很高，至少投入都得按100万计算。而且它这个平台功能还挺复杂，客户对开发方式也没有什么特殊要求，需要全套源码，并且 APP 要上架商店。从费用上看10万块钱确实不少，但是呢，从它这个要求上看，确实也是不多。按这个软件的目前要求，最起码需要技术人员有4到5个人，按要求基本上得2个月才能完成。按平均工资算，10万块钱还不够人员的工资成本。所以这就是目前的软件开发市场，要求越来越高，但是费用并没有增加。反而还因为这几年的市场情况，预算都有所降低，再加上人工工资成本的提高，软件开发公司实在是夹缝中求生存。那咱们来看一看这个软件都有哪些功能吧。10万到底能不能接这个项目？你来说一说。首先软件是以交友为切入点，搜索附近的好友，将用户信息进行匹配，匹配之后呢才可以聊天。用户还可以进行升级，有白金、黄金、铂金3个等级的会员，而且这个会员是需要收费才可以买的。买了之后他可以增加自己的交友次数和参加活动的次数。平台内除了可以交友，还可以交友之外的互动。互动就是线下活动，比如线下见面吃饭、唱歌都是选择平台的商户店铺进行消费。平台内有饭店、KTV、酒店、咖啡厅等合作商户，商户的价格都是透明的，不会存在像以前的一些酒托、饭托之类的情况出现。
商家板块啊，就有点类似于像点评了，可以评价商家，也可以团购。就这一块功能可都不简单，再加上平台内还需要在线直播板块，用户可以申请成为主播，可以在平台内带货、发布视频，然后用户还可以买东西，也可以给主播送礼物等等一系列的直播功能。另外，商家端还需要一个 APP 来管理，可以核销用户购买的消费凭证，并且可以发布线下的活动，管理自己的店铺商品，管理订单、接单、退单等等操作。这样一算，我真的觉得很不划算。您觉得这个项目10万块钱划算吗？都可以评论区沟通。嗨，大家好，我是丽亚。客户出5万块钱找人做护工管理系统的二次开发，我前面视频都有讲过啊，软件开发公司都不太愿意接客户的二次开发，原因呢就是怕没有源码或者源码太乱，又或者怕价格太低，还不够研究前任的费用。我把这个情况呢跟客户说一下，他说我预算5万块钱左右，你要是觉得可以做呢，我就把源码和接口文档都发给你看看。而且我们这边做的陪诊系统啊，他也看过，功能比较强大，有一些也是这个护工系统想增加的功能，给我们二次开发啊相对比较简单。另外呀，还有一些常规的功能升级，比如商户订单后升级，增加订单的标示，比如订单数字代表含义，14位交易时间加上6位交易流水，后面也可以制定一些数字做区分。系统以前没有区分用户级别，现在要做增加用户级别，比如普通用户和 VIP 用户要做区分。下单的时候呢 ，VIP 用户它有标识显示，后台可以快速的处理 VIP 用户的订单需求。还有几个功能啊，咱们在这里就不一一讲解。我看了一下这个护工软件，其实跟陪诊差不多，流程呢也是一样的。用户登录这个小程序，然后下单选择所在科室、床位号、姓名、性别、联系电话和对接单人的留言信息。根据选择的服务确定费用之后呢，在线支付完毕，就会有护工端的人员进行接单，或者是后台给他配单，线下进行服务。由于护工的时间是不确定天数的，所以就先充值额度，再根据护理的开始时间扣费。多少天就扣多少费用，然后呢再多退少补。这个方式就跟陪诊软件是不一样的。基本上看了一下，客户的源码齐全，接口文档也有，而且还可以联系之前的开发人员沟通，这些准备都很充分了。商议好，这就准备签合同开始做啦。您对这个项目怎么看？这个价格划算吗？有任何想法都可以评论区留言。嗨，大家好，我是丽亚。不要跟同行合作，不要接同行软件公司订单，这种订单最容易吃亏了。跟同行合作实在是坑太多，一不小心就得把我埋进去。你们要是不信听我说一说就知道了。首先第一个问题，接同行软件订单涉及3方问题，比如之前我也说过，甲方给的预算是80万，到了同行手上，他发出来就变成5万，这个差价做出来的软件交付给甲方是绝对要出问题的。到时候开发公司软件也做了，那你钱也收不到，还会惹上官司。第二个问题就是有些同行怕客户知道开发公司不是他们，不敢让开发公司和甲方直接对话。如果是定制开发项目，经过几个人中间传话沟通，意思早就变了，做出来的东西甲方不接受，功能不一致，最后是吃亏。第三个问题是，有时候因为各种各样的原因，甲方项目中间不做了，但是开发公司由于人力和时间各方面的投入，前期收到的费用它根本无法负担投入的成本，而且又没有办法跟甲方直接去沟通这个事情，就只能自己吃哑巴亏。当然自己接单也容易出现这种情况，但是自己呢，你可以进行工期的进度和成本的投入进行预算，可以把损失降到最低呀。第四个问题就是灰色区域，有些中间人没有公司或者不是同行的情况下，把费用提得很高，做软件开发公司的合同在前期又拿走了费用的一大半。如果一旦这个项目出现问题，责任是要开发公司承担的，因为是他签的合同，所以这种合同大家一定要注意。第五个问题呢，就是客户跟甲方承诺的东西跟开发公司谈的不一致，这样一旦甲方真的追究起来，就容易扯皮，导致项目纠纷。总的来说，作为有能力提供技术的软件开发公司，尽量的是自己去接客户的订单会更好一些。有什么问题自己也都可以进行控制调整。如果是有第三方参与出现问题就比较麻烦了。您对这个观点怎么看？有任何想法都可以评论区留言。嗨，大家好，我是丽亚。软件开发的甲方真的是爷太多了，我简直无力吐槽。所以你问我为什么要做视频，我做视频就是为了能够光明正大的吐槽这些大爷。有时候他们的想法从天马行空到漫天飞雪，脑洞之大让我叹为观止。大家点点关注，给我点正能量吧。这个客户是做的社区交友软件，在别的软件开发公司做的，当时做的时候呢是花了10万左右的费用去开发。做的时候他就跟对方公司闹得特别不愉快，总是催别人。他说太慢了，太慢了，为什么不加班？为什么不多加班？对方公司程序员头发都掉光了，被他催得没招。
好不容易项目完成了，他说我再也不跟这个公司合作了，他们太慢了，我找你帮我做二次开发，你给我搞快一点。我一听这话呀，头皮都麻了。这个软件我也看了，做的还是很不错，说明对方公司也是很认真在做这个事情，而且2个月就完成，应该也是加了不少的班。但是更让我崩溃的不是时间的问题，而是费用的问题。我说那对方都开发好了，找他们做二次开发不是更简单吗？他说不行，对方报价太高了，二次开发给我报个7、8万，我怎么能接受呀？我就要来他的二次开发方案，一看那功能多的呀，密密麻麻都是文字，写了好几大篇，报价7、8万，我觉得非常合理。问题是什么？问题是对方公司自己开发的软件对这个系统很熟悉，代码也很熟悉，可以说二次开发就是驾轻就熟，人家还报了8万。那要是换一个公司去做二次开发，还要熟悉系统，要熟悉代码，还得分析开发逻辑。这个事情呀，用通俗的比喻来说是这样的。比如别人写了一篇90页的论文，让你去在里面加一些文字内容，而且是分散的。首先呢，你需要通读整个90页，然后再分析编辑的中心思想，每一个段落去分析完了，才知道加到什么地方，加什么内容。想想这个工作量，头皮都发麻。按客户的话说，对方报价7、8万他无法接受，那换一个公司工作量增加了好几倍，他还希望价格再便宜一点，这让人怎么说呢？大家说我应该怎么回复他？是不是报个几十万把他吓跑？在评论区留言吧。刚从谈了6次的客户那出来，准备签合同的时候，我怂了，真的我怂了。20万我不要了，我真的没办法要。你们看一下他下面的要求，就知道为什么我不要了。我们谈了6次。功能终于谈好了，然后谈合同的时候，他写了个附件，要求特别无理。首先啊，我们做定制开发呢要设计 UI， 他要求是必须达到他的满意度。后期呢，如果想改，他可以随时修改。开发时间要控制到20天左右，20天定制开发。而且我们做的过程中，他只要不满意，都要推翻重来或者修改。而且软件做好交付之后，总费用的40%他要扣下来。扣下来做什么呢？他并不是不给，他说啊，分成6个月付完，1个月付一部分。他说这样做保证了我们后期的维护的服务，而且特别奇葩的是，我跟他交流沟通过程中啊，必须要有耐心。说他对我们公司总部投诉超过3次的话，我们公司就要退还所有的费用给他。还有其他的我也不想说，不想念了，我气的不行。别说是20万，你就给我加个你200万，我也不接，真的太过于个人想法。左一个不满意如何，右一个不满意要如何？我们只是根据文档需求来开发，没有办法去考虑个人感情或者你今天心情好不好，对吧？而且费用他不一定能收到，那我们何必去吃这个苦头，受这个气呢？你说是不是？要是有愿意开发的程序员，可以告诉我。嗨，大家好，我是丽亚。接到今年付钱最爽快的客户，上午谈需求，下午就付钱，真的让我不敢相信。前段时间做餐饮门店的应该都知道哗啦啦提不出钱的事情，坑了很多的餐饮商家，少了1个月流水取不出来，多的呀半年的流水都拿不到。这就是我为什么一直说的，要做软件你一定要用独立的平台，不要用这种挂在第三方的平台，到时候这样出了问题啊，钱拿不到，平台用户资料全部都没有了，绝对的血亏。这个客户以前用的就是哗啦啦的收款方式，主要啊，他的财务系统各方面功能他觉得很完善，所以用的时候那倒是挺好的。但是每年都要交维护费，也算是一笔不小的开支。有一个很大的问题是，他收到的钱是在第三方账户，就是在哗啦啦那边，不是直接到他自己的账户，需要隔一段时间手动去第三方提现，对方才会打到自己账户上。这个一听就有很大的风险。果不其然，现在提不出来了，用户资料啊全部都没有了。不过啊，店还得运营，对吧？这一回吃一亏长一智，他说一定要做一个独立的餐饮点餐小程序。这个小程序里面功能要有啊，扫码点餐、拼桌点餐、服务费收取，还有红包和优惠券的活动、新用户活动、排队叫号、预约点餐、预约下单、付定金等等。会员不同的下单价格计算，对接蓝牙打印机，用户可以充值等等。这些功能啊，其实都是常规的。他反复给我强调一点是，支付一定要对接自己的账户，就是可以直接到账到他自己的微信账户，不能用第三方。这个当然是没问题。现在独立软件我们都是用客户自己的收款账户，随时都可以自己操作，不受任何第三方管理。给他看了一下后台和演示啊，客户表示非常满意，主要价格也比较合理，几千块钱给他做一个独立的软件是很划算的。后期啊还可以升级或者二次开发。如果说有需要呢，咱们还可以做个 APP 上去，因为数据它是同步的，数据和后台管理都是同步的。合同都没有签，客户说先付一半，等做好了测试啊再结算。合同他说要不要都无所谓，当然客户说不要，我也得给他要求签合同，咱们要走正规流程。但心里呢还是很感激他的信任。做人做事啊，我认为只要认真去做啊，自然都会有好的结果。您对这个项目怎么看呢？都可以评论区留言沟通。嗨，大家，我是丽亚。
放心吧，今天一定打钱给你。今天又是被忽悠的一天。做乙方的朋友没少听到这句话吧？但是这样的甲方呀，大概率都做不到今天一定这4个字。有时候很难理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情况。我这个人就比较单纯，如果我是甲方的情况下，基本上从来都不会在时间上拖延，说什么时间就什么时间。有时候遇到这样总是说话很肯定的甲方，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去面对。有遇到过这种情况的朋友，点点关注，我们一起吐槽一下吧。这个客户啊，他是想做陪诊软件，初次沟通来过公司，沟通的很融洽，对我们的产品比较满意，前台后台我都给他操作看了。除此之外呀，也提出很多个性定制的意见。总的来说呢，我认为是一次好的合作的开始。但是渐渐的我就发现不对劲。当时来的呀是3个人，据他们说是合伙做这个事情，都很看好陪诊的发展前景，想尽快的启动，让我越快越好给他把这个事情解决了。那就说到了定制开发的话题，他是这么说的。你直接交给技术改就行了呀，等改好了，我满意了就给你钱。这话一说，就一点意思都没有了吧？技术是按天按月收工资，每个人呢都有自己的工作安排，这样才可以让公司啊正常稳定的运行下去。所以要技术工作嘛，那就是要先收费喽。我跟他详细解释了一下，他呢也表示理解，但是呢他不想接受。后来回去之后又时不时的给我发消息，说咱们这个软件什么地方要升级，什么功能要增加啊，他那个市场调研又需要什么样的内容。我认为他们非常认真在考虑这个事情啊，并且已经准备好做这个事情。问题呢就在于说一切都是纸上谈兵，没有落地，每天都在沟通功能这样那样的需求。就这样来来回回沟通了很多天，好不容易到签合同的时候，又叫我去他们公司沟通。签合同那天说3天之内一定把首付款打过来，就几千块钱又不多，放心就是了，说的非常豪爽。那我是一个单纯的人，我想着等他通知就行了。结果3天过去了，第4天都过去了，一点消息都没有。我就主动问一下，那我一问他就说放心吧，今天一定给你打过去。就这样每天都是今天，每天都是一样的话。后来我都懒得问了，再想想开头他说的，你给我尽快把功能改了，我就给你钱，你觉得靠谱吗？都到这个地步，费用都付不过来，我要是给他把功能做全了，那这个费用还有希望吗？所以有时候遇到一些客户说你做就是了，做好我满意自然会付钱的，事实上真的会付吗？或者说真的全部都会付吗？我觉得这里啊要打一个大大的问号了。您对这个事情怎么看都可以评论区与我沟通。下班了兄弟们，今天又是摸鱼的一天。半夜凌晨2点的时候啊，有个客户给我打电话，说他软件打不开了，他是做的陪诊软件。我起来一看啊，服务器崩了，忘了设置自动清理缓存了，加上他买的服务器特别小，直接就爆了。这事儿可千万别再有。昨天晚上都没睡好，刚下去头发都没了。下午来了个很行的客户，他之前给人家做陪诊号码的预约，现在呢又想做这个陪诊平台，让用户可以在线预约陪诊服务。然后他的团队下的陪诊师呢，就可以去接单为用户服务了。功能啊，都是用我们常规的机构管理啊、用户管理啊、陪诊师管理啊，这些都挺常见。但是他提出一个需求，我瞬间觉得银手镯都在向他招手。他是想做一个外接接口，问我能不能加外挂，可以把别的一些平台号自动抢到他的软件后台上。也就是说，别的就诊号预约平台一旦开号，他这个平台就可以获取到信息，立马下单抢到手，然后再如何，我都不说了。这操作我觉得太行了。咱们陪诊软件正规的都可以做，但是千万不要做这种不正规的。程序员是提供技术的，尤其啊咱们不能走红线，更何况为了这点钱他不值当，是不是啊？当然不是说有钱多就可以啊，不能就是不能。然后快到下班的时候又签了一个合同，客户呢是做家政服务的，然后看了陪诊软件，他说直接用这来预约家政，因为有接单系统就可以省事很多。市面上的一些家政系统啊都是多用户发布啊、多商家入驻啊，现在他不需要，他说就自己发布服务，然后自己内部公司的阿姨接单就行。这个客户啊也是上个月就谈好，现在才确定下来。一般这个客户跟进个1-2个月其实都很正常，有些客户去年问的，隔了半年才做的人都正常，这都是正常现象。服务行业你就是不能急，软件开发就是技术加服务，哪样都不能缺。走了，下班了，明天聊。嗨，大家好，我是丽雅。我给你300块钱给我做个网页，我的要求就这些，什么时候给我都行。下午刚午休醒来，迷迷瞪瞪有人给我发了个消息，给我笑的人都清醒了。你们老说我几千块钱做的软件价格太低，然后几万块钱的定制啊价格也低，出钱的永远不会说我报价低，就你们看热闹的老说价格低了。这个朋友啊，我不知道什么时候加他的，然后看了一下聊天记录，发现他是一个思想比较清奇的朋友，
之前他问我为什么电视买过来之后都是要会员才可以看，然后他为了不买会员，他在网上找了一个叫什么 SMB 连接的模块，他问我能不能给他做这样的模块去对接电视。然后呢，他想把硬盘里面的视频对接到电视上观看。说实话，他说的内容我都不知道什么意思，我又不是修电视。然后后来我就没有理他了，他说的我也解决不了。直到昨天他给我发消息，他问我300能不能给他做个网页，他的要求是可以下载上传文件，然后后台有用户管理系统可以创建和删除用户，并且设置外网访问接口，那就是要云端架设了，对吧？你还得买服务器呢。我就跟他说价格太低了，不做，不如休息会儿。然后他居然回我，你要是有时间就帮我做一下。然后我又哑口无言了，难道我拒绝的不够明确吗？我就回了2个字，不做。软件开发程序员行业很割裂，一方面是网友说程序员工资高，都是好几万一个月，做这行如何的赚钱。另外一方面呢，你让他给程序员出钱的时候就说，你搞一下就好了呀，几百块钱就可以了呀。说程序员工资高的是他，不愿意给程序员出钱的还是他。那程序员的高工资从哪儿来？从天上掉下来吗？只是开个玩笑。我的粉丝啊，你不要对号入座。给我发消息的这个粉丝朋友呢，也不要介意。如果介意啊，也没有关系，你完全可以把我屏蔽掉。嗨，大家，我是丽雅。ChatGPT 会导致程序员大面积失业吗？是不是有 ChatGPT 之后写代码啊都不需要程序员了？最近大家都在讨论这个问题，还有客户问我能不能用 ChatGPT 来写个软件。我觉得这个客户啊走在时代前沿，想法很不错。但是要问我对他的看法，我觉得呀，还是让子弹飞一会儿。ChatGPT 我认为它就是一个聊天软件，跟我们以前的小黄鸡它有什么区别呢？不过是内容更多一点，回答呀更丰富一点罢了。这10年的互联网快速发展时间，出现了很多很新的东西。我记得上一次有人说要替代程序员的是什么？是 AI 对吧？说 AI 呀会替代程序员写代码，好像隔一段时间就要出现一个东西来替代程序员一样。我觉得呀，你与其担心程序员这个职业会被 AI 替代，被 ChatGPT 替代，还不如担心上了年纪自己被年轻的程序员替代。我认为人替代人更简单、更快速。如果真的哪一天有一样东西替代了程序员这个职业啊，这也是正常现象。就好像以前的高速收费员稳坐那个小屋几十年，忽然有一天全部取消，没有技能也没有经验，他们又该怎么办呢？但是优秀的人始终不会被任何职业束缚，不会被任何东西替代。这个世界啊，就是不断的发展，不断的更新变化。有网友评论说呀，我不像程序员。我觉得呀，这就是我自己的自我替代，一个全新的我替代程序员的我。哪怕没有了程序员这个职业，我也不担心，因为我已经把程序员的我替代了。只有不断的发展自我，挖掘自我，才可以不会被任何行业所替代。您对我的观点怎么看呢？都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沟通。嗨，大家好，我是丽雅。程序员找我做软件，没给客户源码被甲方起诉。俗话说同行是冤家，其实放在软件行业也是一样的。有人给我留言说同行想找我合作，我基本上都是拒绝的。同行合作变数太大了，尤其还容易沾上官司。你要是不信，听我给你讲一讲这个事情。这个客户啊，他说自己是学校计算机专业的老师，自己呢会一点点代码，但是不会做软件。他说有个朋友让他做一个，会有自己独立定制开发需求，基本上有一大半都是要开发的，而且市面上没有同类型的软件。经过沟通之后呢，就给他报了5万块钱的价格，包含源代码在内。但是这个老师说，我不要源代码，你能不能便宜点？他说对方不要源代码，就只要优惠一些就行了。因为是定制开发，主要成本其实还在人工方面，还有时间的投入，核算下来啊，最后就收了3万5。其实这个价格做定制开发真的很紧张，但是这个老师是真会讲价，以讲课的方式来讲价，没办法，公司只好同意了。中途他也没有太多要求，甲方需求都写得很清晰，按要求咱们完成就可以了。开发好之后呢，交付给客户，余款付了，这事儿我就觉得圆满完成了。结果非常奇葩的是什么？过了2年之后，忽然有一天来了2位便衣叔叔，问这个软件是不是我们开发的？因为是我接待的客户啊，我就解释这个事情。结果一番沟通下来呀，是这个老师收了甲方8万块钱，但是对方要求是带源码的，而他又给不出源码来，所以一来二去啊，对方就把这个老师给告了。我拿出我们之间的合同，价格啊，是否带源码都有详细的记录。那事实证明我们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合同复印了一份啊，那叔叔们就走了。后来我又联系这个老师问了情况，他轻描淡写的说，我已经解决了。我也不好继续追问，估计他已经私了了。跟同行合作就有非常多的坑，一不小心就容易沾上事儿。时间有限，如果大家感兴趣，下一期我详细的说一说都容易出现哪些问题。感兴趣的朋友啊，可以点点关注。嗨，大家好，我是丽雅。
签合同之前啊，答应的好好的，怎么签了合同给了钱就翻脸了？有些甲方客户啊不明白，为什么跟有一些软件开发公司合作，付了钱之后和沟通之前是两个不一样的状态。这个呀，大概率我觉得是遇到了单纯的业务员。销售是一个很常见的职位，但是在软件开发的技术公司，单纯的销售员、业务员，他都是不合格的。为什么这么说？您听我分析分析，如果不对的话，欢迎打脸。首先，我们从业务员的职位来分析，这个职位的目的啊，就是为了达成合作，拿到提成。工资的组成呢，是由底薪加提成的方式。一般的公司，比如卖衣服的、卖汽车的呀，这些公司呀，只要把产品卖出去就可以了，稍许一点点忽悠成分在呢，也影响不了太大的问题。但是作为软件开发的技术型公司，业务员这个职位啊，明显是不合格的。软件开发公司不论是成型的软件还是独立开发的软件，在面对客户需求的时候呢，不可能是绝对的合适，大部分的都是根据客户描述的不专业的需求去分析客户到底适合什么样的软件功能。如果是成型的软件啊，就需要推荐合适的系统。但是呢，业务员他不太可能去了解每一个系统的具体功能，运行起来会达到什么效果，后期呢有可能会出现什么问题，在这些方面是业务员没有办法跟客户交代清楚的。那定制开发的软件系统，如果单纯只是业务员谈客户，大概率是坑了客户又坑公司。甲方说任务重呀，业务员说没问题，我们这么多技术可以解决。甲方说价格低能行吗？业务员说没问题，就当交个朋友，来合同签了吧，钱付了吧。就这样不分青红皂白，合同签了，钱付了。下一步呢，这个业务员就直接会把客户转交到公司其他同事手上去做了。你可能会说那也没有问题啊。会出现问题，一般是在后期软件开发的过程中，有可能会出现业务员承诺了这个功能，但是公司不同意，因为成本太高了，时间上可能比之前预估的要长，更可能是业务员满口承诺这个可以啊，那个也可以啊，结果公司拿到手发现本来是50万的成本，结果合同才要10万，这种情况怎么办呢？要么呀是公司吃亏，要么呀那就只有是客户吃亏。我并不是说技术公司不能有业务员，我只是想说单纯的业务员这样的形式去做是对公司和甲方的不负责任。真正的技术公司谈客户的时候啊，都是产品经理要参与沟通，确认方案，再评估好预算。其实这本身就是一件很复杂的事情。有同行的朋友发消息问我，怎么给客户评估报价才是最合理的？我的回答只能是要有足够的项目经验，评估出来的报价才合理。这个没有秘诀，只有干这行几年、10几年长期的积累。您对这个事情怎么看呢？可以在评论区与我沟通。有朋友说现在软件开发呀太不值钱，一些微客网站上，比如一品某某啊，还有猪某某之类的网站上，一个店铺一年投了10几万去开店，然后再做关键字的推广，结果呀一个单子啊几百个同行去抢，能抢到的概率啊非常低。而且关键是什么？是价格太低了，都是一些劣质的订单，做个 APP 什么呀就给几千块钱。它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情况呢？我们今天来说一说这种微客平台的隐藏套路。这个视频啊，我估计很快就得被人举报删掉了，且看且关注吧。我应该是在12年还是13年就知道这个朱某某，当时啊不是太在意，那时候网络推广都不太成熟，而且他们网站也比较简单，没有太信任他们。后来到15年左右的时候，当时注册了一个账号，他们就疯狂的给我打电话，说让我去听课，然后基本上每天都给我打电话联系一遍，各种游说呀。然后我想呢，就是先试试，就给他充值了12000左右的费用进去，这个是推广费，全部充到账户余额。其他呢还有一个2000的保证金，交了之后就可以开设店铺。开始的时候啊，他那个推广可简单了，直接设置好关键字就可以了，每天的点击量啊基本上都是点完的，但是有没有效果这个就不好说了。这个平台从那儿开了之后啊，基本上我就陆陆续续用了好几年，因为推广的开关它是自由的，想开就开，想关就关。但到了后面啊，我发现里面啊特别多坑，特别多套路。这个套路在什么地方呢？就是说虚假订单。看过平台的朋友都知道，这些店铺上面有等级，有些等级非常高，而且一年的交易金额都上千万、上亿的都有。难道软件行业随一个公司都可以做到上千万的营业额吗？那肯定是不可能的。所以我就仔细研究一下这个平台，它是可以算流量的。我们现在看这个店铺，这个店铺半年内的营业额是829万。一个小程序啊，可以半年卖近1000万是什么概念？我们再往下看评价，看到没有？所有的评价都是同一个账号发的，前3页都有同一个账号，再往后3页呢又是这样一个同样的账号。虽然名字是隐藏了，但是你看它头像是一模一样的。然后我们再往后翻，你会发现几页的都是重复的。正常一个客户买软件，
大家都知道，基本上就是1次或者2次，他不可能一次性的买几10次，对不对？这种现象啊，他们平台一直都有，为的是什么？为的就是产生交易的流水，让他这个店铺的排名更高。所有的店铺，但凡是等级高的，你去看看评价都知道，基本上全是这样一个套路。这是第一个最大的问题。第二个问题啊，就更严重，可以说让我觉得把所有的软件开发的人都踩在脚底下摩擦。大家用过的都知道，有一个抢单大厅，这个抢单大厅里面有很多单子让你抢，但是一个单子呀，它要收几十到几百不等的价格。花了这个钱之后呢，只是看到了一个联系方式，成不成啊？他说要靠你自己。但如果这个订单它是真的也就罢了，对吧？问题啊，它不是真的。你花了钱抢到这个单之后呢，就拿到对方联系方式，你就打电话过去了，要么就是10个人已经打过了，对方骂你一顿完事儿，要么就是电话无法接通，要么接通之后对方跟你说，哎，你打错了。原因是什么？我觉得大家应该都已经懂了，不懂的扣个1。另外啊，可能很多朋友不知道，这个平台本身就是做软件的，从公司注册到各类证件申请，然后再到软件的开发、推广、运营等等，他们都有自己的内部渠道在做。所以这个平台用来做什么呢？这个平台的目的啊，它不是为了让你接到单，而是为了吸引有需求的用户去这个平台上挂单。而当任何一个新用户注册这个网站的时候呢，他们自己会给用户打电话询问你需要什么服务呀，需要设计还是需要做软件等等。也就是说，别人发现你店铺的时候，其实这个人已经被他们内部梳理了 N 遍，只有非常差的订单才会被他们扔出来，让我们这些外人看到。我现在已经好多年不用他们平台，因为我已经看到这个平台的所有逻辑。下期我们讲一讲我充值了1万多兆这个平台到底有没有接到开发订单，有什么问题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沟通。承包农场1年亏了50万，第2年改变策略盈利100万。这个客户承包了400亩地，本来呢他是想连片一起拿下，但是在租地的时候啊，一些农户他就不同意，他不愿意租，就没有包下来，然后断断续续的承包了150亩下来。承包下来之后呢，就发现很多的问题。对农场项目感兴趣的呀，可以关注我，我们一起聊一聊。承包下这150亩地之后啊，发现一些实际的问题。这个土地它不是连到一起的，有一部分田地啊，里面还有树，还有一些沟渠啊，没有办法进行机械作业，就是只能是人工去作业，做一些水稻啊、小麦之类的，都得人工去打药，效率啊特别低，人也特别累。花钱买的机器啊也用不上，机器都花了10几万，因为沟渠实在太多了，机器用起来很不方便。头1年呢种了1季水稻，有些地啊又不是太好种，收成就比较差，下来亏了好几万。后来想着种水稻实在成本太高，收益太低，就划出来40亩地啊来种蔬菜，还是不连片的问题造成的管理难度啊非常大，机械就没有办法操作，只能是人工操作。结果呢，这个蔬菜品质不太好，一季出来就又亏了好几万。1年忙到头，成本没收回来不说，反而一进一出啊亏损了50万。第2年呢就有转机，第2年流行起了农家乐。这个农场呢又是在景区山脚下，景区经过这几年的升级改造啊，山脚下的路修好了，车也方便进出，大家都在做农家乐，干脆就把这地改一改，改成农家乐。说干就干，本来这个地啊它也是不连片，东一块西一块，把每一块分成了小份儿，然后呢再标上编号，有树啊就改成游乐区域，配备上一些游乐设施，同时呢把山地部分改造成家禽养殖区，就这样不成片的地啊反而占据了优势，将各个地块合理的分配。农家乐呢就是现成的，房子啊早就建好了，简单的粉刷装修之后啊，再配上一些生活用品，就成了小别墅。我们通过自媒体宣传，再加上小程序导流啊，来农场预约体验的人是络绎不绝。然后呢，我还给他建议啊，咱们做上云养殖。云养殖的原理其实很简单，土地的种植呢需要亲力亲为，那家禽动物的云养殖就是线上体验，跟当地的农户沟通好，进行家禽的养殖。用户呢提前在小程序上下单认养家禽，比如认养1只鸡是199，养大之后啊可以获得鸡和鸡蛋。认养1头猪呢一般是2000块钱，通过提前认养的方式可以将养殖的成本降低。以前是养大了年底才能收到钱，现在呀是还没开始就已经有了启动资金。通过这种农家乐加云养殖的方式，第1年收益就上百万。关键是还比以前纯农业种植轻松很多。纯农业种植啊，它是靠天吃饭，种植出来的产品值多少钱完全看天意。而通过这种新型的智慧农业养殖方式，等于是把成本提前就收回来，而且还比单纯的种粮食卖的价格更高。农业种植呢本来就是苦差事，单纯种地啊只能糊口，在农业上也需要做一些新的方式和改变，才可以圆自己的田园梦。您对这个项目怎么看？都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沟通。
千万别小看奶茶店，一年可以让你亏100万。你一定认为我又在危言耸听，我用血的教训告诉你，加盟有多坑。感兴趣的朋友可以点点关注，我们接着往下说。这个奶茶品牌呢是在郑州起家，当年一个街边的路边小摊做到如今的规模，就是一个创业的神话。但是这个神话呢，只能发生在他自己身上。这个客户做奶茶店亏了上百万，咱们算一算他是怎么亏的。首先，公司总部保证金要先交1万，加盟费是1万2，管理费是每年8800，机器设备是10万，装修呢还得用他们的装修队，然后还有物料费其他费用加起来就是13万。自己买肯定是便宜些，但是这个总部要求必须用他们提供，就这些杂七杂八的费用算下来都得先掏25万，然后总部要求3年必须装修一次。当然也是他们提供的装修队，机器也要跟着一起换，也就是说1年要出13万。你以为这些费用就可以了吗？不是的，还有一些莫名其妙的处罚费用，比如总部有人巡查，发现店里东西摆放不到位，就会进行罚款，一次就是几百上千不等。这个罚款其实也是总部的一项比较大的收入，有专门的人负责每天巡查店铺的。当你以为一切都准备好，准备挣钱的时候就会有总部的人联系你，说是消耗的原材料不够，比如你拿的水果糖浆杯子勺子之类这些东西每个月都有一定量，必须要从总部拿多少出来，就是你必须要消耗多少东西。还有一个非常坑的问题是，这个品牌加盟它没有地区保护，这个位置流量好，你开一个，那另外一个人想要开也可以在你旁边再开一个，一个街角3个店都很正常。而且这个奶茶品牌单价非常非常低，就是6、7块钱，也就是说它利润也是非常低，再加上每个月的开支水电成本2000，总部要求强制买的东西还有3年一次的大装修换代，加起来又是15万，还有房租的开支也是非常大。另外你可能说，那你可以做外卖对不对？外卖也能挣不少钱，外卖平台大家都知道，抽成非常高，还有各种的红包减免补贴，算下来都没多少钱。还有各个时期的各种推广活动都是需要自己补贴钱进去的，总部是不可能在促销活动上有任何的补贴。比如一个奶茶你优惠2块钱，那2块钱是要自己补贴进去的。就这样一算品牌方是赚钱了，但是加盟商亏钱了。而品牌方为什么要做品牌，要打这么多广告呢？目的其实就是为了收割加盟商，加盟商才是他的客户。其实任何一个品牌方都是这样的收割方式，并不局限于任何一种品牌。你可以深入了解其他的各种品牌，都是一个套路，奶茶也好，餐饮也好，都是一个样子的。你有了解过类似的加盟吗？可以在评论区聊一聊。今天面试了个程序员，说薪资要求不低于1万就行。他已经工作7年了，工资要求这么低，我就很疑惑。按道理来说，现在应届生都不止这个薪资要求，他已经算是比较资深的程序员，怎么要求这么低呢？这个程序员今年32岁，做了7年的后端开发，工资最高的时候3万一个月。在2017年的房价最高的时候呢，买了一套120平方的房子。当时房价最高，同时也是他工资最高的时候，家里父母呢就给他出了首付，顶着最高的价格，也是最高的利率买下了这套房子，每个月还贷是7000，在3万一个月的他看来，这简直轻轻松松但是随着时间的推移2019年的时候，他所在公司就因为各种原因出现问题，开始裁员。由于他的工资呢相对比较高，又是技术岗位，第一批名单里面就有他。幸好工作的时候还有积蓄，维持了基本的房贷开支，生活只能拮据一点的过了。后续呢，他就开始找工作，但是都达不到他的薪资要求。因为我们都知道的原因，在20年和21年这些企业都非常难过，高工资的程序员更是没有公司愿意选择。他开始降低自己的薪资要求了从2万5，然后到2万，再然后又跳槽了几家公司，然后又是1万5的工资。房贷成了他现在最大的开支，生活呢你可以简单一点过，但这个月每个月要还的是1分不能少，加上利率又很高，所以现在就觉得非常的后悔。他也想过把房子卖了，但是卖了房子就干亏了40、50万，因为也是在高点买的。现在房子的价格非常低，权衡利弊只有再次降低自己的薪资要求，好歹先找个工作，把每个月的开支维持住。我们总是说程序员工资高，但是经过10年的发展，计算机专业程序员已经泛滥，这个行业本来就很卷。你说要工资2万，加班到9点，我就可以说只要1万5，加班到11点。再来一个人，他说可以工资1万，加班到凌晨，就这样自己把自己给卷死了。不知道多少人在这种艰难痛苦中维持着。我相信每个人都是希望自己生活可以过得更好一点，但是这样那样的原因让自己没有办法去过更轻松的生活。
您对这个事情怎么看？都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废品回收至少月入10万，这个不光鲜的行业真的这么挣钱吗？要说什么行业比较隐蔽又不光鲜呀，又暴利的，那应该就是废品回收了。这个客户呢是去年做的废品回收平台，短短1年时间做到稳定月入10万加，这不得不让我刮目相看。想不到大家都看不起的行业啊，居然这么暴利。废品回收的盈利点啊，其实比较多，并不是我们所理解的简单的废纸回收。第一个盈利点就是捡漏，回收的物品多种多样，有些人并不知道这个价值，可能很低价就出售。第二个利润来源呢，都是旧家具家电，可能会拆解之后分成铁啊、塑料啊或者铜等，收的时候呢都是几十块钱或者按便宜的材质来称重，收回来之后拆解之后再高价销售给收购商。第三个利润点就是我们以前说过的旧物再利用，家具家电这种大件东西啊，很多人只想处理掉就可以了，不会想再卖多少钱，所以拿到之后呢，咱们可以进行2次翻新，再进入二手市场高价销售出去。除开大宗货物之外啊，都是散户比较多，这就要用到互联网加服务了。做个小程序就可以满足这个需求。小程序呢，功能有废纸回收、旧衣物回收、塑料、金属、旧家电、旧家具回收。用户打开小程序之后，就可以点击立即回收，选择自己需要回收的物品，会有详细的指导价格，核制之后啊，录入预估重量，再输入需要回收员上门的预约时间，自动获取当前地址，填入详细的门牌号，录入自己的姓名和联系方式，再上传物品照片就可以了。点击立即下单之后呢，管理员就会收到这个信息，根据用户提供的时间和地址上门回收，再进行称重，把费用核算给用户就可以了。另外啊，这个平台还支持回收员入驻。回收员啊，其实跟跑腿服务是一样的，只要有交通工具啊，都可以入驻之后去回收物品，再根据回收的物品给他结算跑腿费。平台内还有推荐服务，就是用户可以推荐用户来这里进行回收物品获得奖励。同时支持同城家政服务，同城服务里面呢，可以有维修服务啊、家政保洁啊、跑腿服务等等，让用户不但可以在这个软件平台上回收商品，还可以寻找家政服务，增加用户的使用率。您对这个项目怎么看呢？可以在评论区沟通。我真的觉得要被这个客户整崩溃了。有些人真的让人很无奈，秉着客户就是上帝的想法，我又不能说不好听的，但是每天都打好几个电话给我，我都快要烦死了。事情啊是这样的，这个客户啊1年多前咨询我，想让我给他的软件做上架，是视频的 APP。当时他找了一家公司做 APP 的软件，做好之后，对方就是不给他上架。APP 要是不上架呀，指导基本都是没有用的。对方说我们只负责给你做软件，我们就不负责上架。如果一定要上架的话，安卓收5000，苹果收2万。然后呢，这个客户他就觉得太贵了，就找到了我，让我给他做这个工作。现在想想，我就不该接这个事情。当时他要费用之后呢，费用他也付给我了。第二天我正在做准备工作的时候啊，他说对方公司同意给他做上架，就不需要我来做，要我啊把钱退给他，把他打的钱退给他。那他都这样说了，我也还没开始工作，我就直接退给他了。然后接下来我的噩梦就开始了。然后过了1个星期啊，他给我打电话，他打电话就不分时间的，随时随地就给我打过来，一打是30分钟起步。他说这个公司上架了一个安卓的，苹果的上不去，提交之后就驳回了，提示是苹果审核 4.3， 懂行的都知道 4.3 啊，基本就是等于没希望了，死了。然后他问我怎么办，我真的无语，我钱都退给他了，对方把事情搞砸了，又来问我怎么办。我就很耐心的跟他解释 4.3 是什么问题，需要怎么做才可以重新提交，我把方式方法都告诉他了，给我说了1个多小时。他说好的，我跟对方沟通。结果第二天他又打过来了，他说对方按我那个方法不会操作，然后东拉西扯又给我说了1个小时。结果就这样1个星期打好几次电话，给我吐槽那个公司这样不行那又不行。你说对方不行，那我有什么办法？那又不是我们公司的人。而且最坑的是对方收了他的上架费用还不给他退，因为人家那边做了上架的工作，他不管上没上去，那人家事儿是干了，那就不退钱。他又给我打电话吐槽，问我怎么办。你说我能怎么办？我真的很无语。打1次电话他要聊1个小时，不管我在做什么都要停下来接听他的电话。到现在我都不记得他打了多少次电话给我了。你说他这个人，钱他也给别人，事儿他也给别人，结果每次遇到问题他都来问我，我都不明白为什么要这样对我？难道就因为我比他比较耐心吗？那你说我怎么办？我怎么才能摆脱这种状态呢？客户出10万想做一个